各位师兄师姐平安哈。那跟大家预告一下，我们的影片的话，更新到今年的111年的三月份，那我会做半年的停更，是因为我自己有重要的人生规划要先走完，然后到10月的时候，110年10月的时候，或许会开始再重新拍新的影片。在这之前的话，就是在实战白鹤拳的社团里面会维持一个最低限度的跟大家的一点讨论，好，跟不会很花费时间的分享。那针对前面的一个影片哦，有人不懂我为什么要分享含胸拔背这件事，好，那其实大家如果有一点印象的话，其实在南部有一个鹤拳名家，他家里就挂了一个蝙蝠，就写着含胸拔背。那有人就在想说，含胸拔背关我们鹤拳什么关系啊？好像没有人这样特别教吧。但实际上它还真的有关系。那我分享一个前面影片的时候，大家或许不是很理解，所以我有接下来会分享一个前后对照组的影片，让大家做一个参考。你就会看到说，有做含胸拔背动作的一个打的时候，它的力量是会出去，不会卡在肩架上，但是没有的时候，你的力量就会卡在肩架上，就是这样的一个差别。我现在是就是说，就是他攻我。